你最后一次到天文馆是什么时候呢？5年前、10年前还是20年前呢？现在的天文馆到底长着什么样子？今天我就和孩子陪你一起寻找答案。国家天文馆到底有什么好玩呢？我们一起去看看。Let's go。作为宇航科技的消费国之一，马来西亚在这个领域的表现并不亮眼。普罗大众对宇航科技和天文知识相对冷淡的态度，令我们经常忽略与这方面有关的景点。国家天文馆占地12万平方尺，与吉隆坡著名的湖滨公园和飞禽公园近在咫尺。由于马来西亚的宇航历史并不丰富，所以这栋在1993年落成的建筑物，除了涵盖全球宇航科技和天文学的发展历史，也囊括了一些化学和地理知识。虽然天文馆的内部结构不算庞大，主要分为展览厅和圆形剧场两个部分，但陈爸觉得这里有4样有趣的玩意儿，绝对值得一家大小前来一探究竟。首先，一进天文馆的门口，就会看到一个结合滑梯的抗地心引力太空舱。其倾斜的空间志在营造太空漫游的气氛，一定会让你的小孩欲罢不能。配合馆内其他简单的儿童游乐设施，这里不但可让孩子发泄体力，还能通过玩乐激发他们对宇航和天文的兴趣。第二，天文馆每天会在其宏伟的圆形剧场内定时放映精彩的电影纪录片。这个经过精心打造的剧场，就算不戴 3D 眼镜，也能让你在视觉上产生身临其境的感觉，因此可说是天文馆不容错过的重头戏。这些电影纪录片每部大约30分钟，必须在柜台购票后才能观看，而且每天有固定场次和入场时间，所以在光临天文馆前，记得到官方网站查看放映时间表哦，千万不要入宝山而空手归。由于放映期间禁止拍摄，所以陈爸不能为你提供电影画面，只好等你自己去发掘了。第三，除了视觉上的享受，馆内还有各种展览品、体验区以及详尽的说明和知识。如果只是用走马看花的方式对待，恐怕会错过许多精彩事物。来到天文馆，最重要的就是放慢脚步，细细的看，好好的读，耐心的玩，你才能和孩子以及家人真正地享受到优质的家庭时光。从太空人的生活细节，如假包换的火箭引擎，详尽的宇航科技发展史，到炫目无比的天文奇观，这里所拥有的一切肯定比你的想象中更多。如果你已经有5年以上的时间没到过天文馆，是时候该考虑考虑了。最后，天文馆在2016年安装了全新的 Space Park， 这台可360度转动的虚拟过山车，可让两个人同时体验天旋地转的极速狂飙之旅。如果你喜欢寻找刺激，如果你不怕头晕，那么你一定要试一试。只要短短3分钟，就能鉴定你是不是一条好汉。仰望星空，探索地球以外的浩瀚宇宙，对生活忙碌的现代都市人来说，或许毫无意义。但陈爸觉得，这当中却隐藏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启示：渺小。在孩子认识自我、建立个性的当儿，我认为这份渺小的心情可赋予他们更广阔、更宏观、更豁达
以及更谦卑的人生态度。与其赖床躲在家里看电视，不如在周末拿出一个早上的时间，陪孩子来国家天文馆走一趟吧。或许就在这短短的几小时内，你能从这份渺小的心情中领悟到人生的另一番滋味呢。有关国家天文馆的所有详情，我们都已经收录在这个视频下方的叙述栏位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呢，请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且给我和孩子一个赞。你的支持就是我们的动力。孩子的童年只有那么一次，一定要记得好好的陪孩子玩。 Family Go， 我是陈爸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。